家中有婴幼儿的家长们要特别注意了。最近很多小朋友呢感冒还合并出现喘得很严重，而且还不喝奶的情形。台东马偕儿科的医师魏佑慈表示说，这是呼吸道融合病毒透过飞沫和接触传播，容易在托婴中心和幼儿园造成群聚感染，对6个月到2岁的婴幼儿危险很大。呼吸的时候有咻咻咻的声音，这种等等的情况的话，就考虑要把他带来医院给我们评估看看他的状况是不是可以继续再下一步，还是有没有需要再做进一步的处理这样。婴幼儿感冒突然喘得厉害又不喝奶，这样的场景是不少家长在夜间急诊室惊慌的真实写照。而台东马偕医院儿科魏佑慈医师表示，每逢秋冬或是春季的交替，是呼吸道融合病毒，也就是 RSV 高峰期。这种病毒透过飞沫与接触传播，对6个月到2岁的婴幼儿威胁最大。2岁以下这种婴幼儿，我们最需要注意他们说有没有一些咳嗽、流鼻涕，或者甚至喘啊，或者 QQ 的声音，或者是有一些呼吸困难、肺炎等等的情况。所以这些的话可能会导致他有一些喘。有时候妈妈会晚上抱小朋友进来，然后就说我的小朋友从昨天开始感冒啊，今天开始一直喘，然后 QQ 都吃不下奶，怎么办？所以急诊也蛮常看到的，所以通常会有这个情况，那可能会引起他的呼吸困难啊，或者是有一些重症。所以我们就是会就是注意说他们有没有一些这些情况。那我们就是居家的话，我们就是保持他的呼吸道畅通，给他鼓励他喂奶啊，然后不要让他脱水，然后或者是让他注意他发烧情况，注意他呼吸的情况。魏医师说明 ，RSV 目前没有特效药，主要以症状照护为主，并提醒家长们要让幼儿勤洗手，减少出入拥挤的公共场所。那从日常的预防的话，我们就是可以给他我们多勤洗手，然后我们戴口罩。那还有一些就是避免让他去接触到一些生病的小朋友，然后预防他们感染。那现在目前的话，治疗的部分就是预防的部分，我们有长效型跟短效型的单株抗体啦。不过短效型主要是有一些特定的族群。那通常现在比较就是大家会接种长效型的，就长效型的话，每个月接种1次之后，可以就是长达5个月的保护力啦。那我们就是希望他们会因此接种这个抗体之后，会减少他们的感染跟重症的风险，这样。而此外，医生指出，有研究发现，部分婴幼儿 RSV 感染后，支气管会变得敏感，未来可能较易引发气喘。面对 RSV 威胁，除了积极预防，更需要保持警觉与正常照护观念，为婴幼儿打造一道健康防线。记者陈安如台东市报道。